没有掉过，我没有啊，我有。哎，你怎么20年左右？这么久以前啊？刚刚来台湾的时候。哦，啊，你家乡呢？我也有掉过，但通常都掉不到。掉来掉去，男人帮究竟焗个乜东东啊？他给人家掉的。哦，喺讲台湾出晒名嘅吊客，男人帮演唱会举行在即，老板任贤齐咧好识做噶，带班伙计兼老友去轻松下。但是你要等他夹住拖到他的嘴巴吃进去的时候，我要开始一沉一扯就掉到了。Okay. 通常咧满口理论嘅，要亲身落场就实包尾嘅，唔系又中啊。你伤咁严重？哎呀！拍张照，拍张照。哎，有啊！啊！耶！哎，好戆哦，呢只没面子，真的哎，只有你。冇话系老板啦，就算朋友咁样玩，自己都觉得实惠啦，所以真系冇计啦。我以后不敢跟人，我人家讲说我在台湾长大的，一次虾都没钓到，怎么罚啊？怎么罚法？要罚你吗？要罚你啊？画你的书啊？画你啊？画你的面啊？啊？现在吗？哎，看懂了，我是看懂哥哥啊！哎，这是樱桃小丸子。牛排，好阿哥，挑剔鄙视。哎，你这个洗得掉吗？洗得掉，那个没关系，就是最后的通告，没洗就算了，洗不掉的，洗不掉就算了啦。我们明天还要录影吧？那就是要去录啊，重要重要。仲讲咩录影啊？小齐都系接受啦。OK 啊，要再换眼睫毛。玩啲鼻毛先，冲刮啊！